样的音效，你只需要有一些细微的处理，让你的声音层次变得非常丰富。我觉得音效是很重要的，所以我会给旅拍去加很多音效，然后包括 BGM 啊。但是会发现一个问题，拍的画面跟 BGM 或者是音效挺难融合的。很明显这是一个航拍的画面，但是它缺少了那种空间感，就跟兄弟们去分享一个方法，让我们旅拍中的音效变得更加有层次感。所以我们第一步先确认一下，就我们的声音是不是全是立体声，这样的更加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所以我们看一下片段属性这边查看一下这些音效，哎，这个不是，就把它转化成立体声就好了。OK。怎么说呢？就特别的 BGM 特别的干，只是浮于表面的感觉，没有真正的去融入到我这个场景里面。就比如我现在第一个画面我是航拍，但我印象中在很辽阔很开阔的地方，我想的声音都是有回音的。我们在山上去大喊一下喂，我现在要解决的一个问题就是它是有远方那种很开阔的感觉，后面的场景是不同的。我现在这个位置先给它剪一刀，我需要改变前面两个音频的混响。哎，我们到达芬奇这个特效库里面去，然后有个音频特效，我这边其实已经保存了，我经常用这个音效 Reverb， 这个达芬奇自带的，所以我们把这个 Reverb 拖到音频上面去。默认这边有很多预设，我用的是这个第二个预设，翻译过来是大教堂，它的混音效果其实是很明显的。混音效果就太强了，有点脱节的感觉，所以这时候我会在这边去修改它的输出，我就把它改到30%、40%。哎，这时候我们再听一下，已经有那种感觉了，但是我觉得还差了点意思，就是距离我觉得稍微可以拉满一点，因为这一种场景它是非常开阔的，输出我不要这么多，稍微再弱一点，有一点点层次变化就好了，20%吧。哎，这种感觉就很舒服了，听起来也有那种山间的那种空灵感。我还可以加强它的一个高频，让它的声音再更加清脆一点。均衡器这里，我要先把低阶打开，让它声音做一个 S 型，降低它的低频，同时提高它的高频，让它声音更加清脆一点。OK， 这种效果就很舒服了。把我们刚刚做的这个步骤给它复制，然后粘贴到我们下面的这一个户外白噪音。我只需要把它的插件啊这些和均衡器给它点上，应用就好了。我还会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它的音效与音效之间，它们的过渡有点太硬了。我们在中间的它这个缝隙这里给它点一下，然后按住 Shift 加 T， 给它来一个音频的渐入渐出，给它过渡柔和一点，可以稍微拉大一点，让它过渡更加柔和一点。下面我也给它加一个音频的渐入渐出，同时也给它加大一点。然后后面的这个户外的白噪音，我觉得声音可以稍微小一点点。哎，这样的就很自然了，很舒服了。就比如现在像这个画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片段。还是之前那个问题，声音太没有层次感了，太呆了。这个水其实已经往摄像头这里已经喷了，按理来说这时候的声音应该是很懵的，是在水下的那种感觉。泼水的这个节点这里，给它的 BGM 和音效全部切到，在水下它的声音比较厚，我只需要去降低它的低频，是不是就可以达到那种水下的效果？可以，我们试一下。就比如我现在到 A 把它点亮，它音效，然后把均衡器打开 ，B6 打开，这它的高频嘛，然后把它高频往这边拉，降低它的高频，拉到中频的这个位置，它中频往上的高频全没了。这种效果就已经有了，就已经跟这种场景就融为一体了。我也可以让它的同期声同样有这种效果。哇，就这种效果。还有一点我们不要忘记，就是音频衔接的之间，然后给它 Shift 加 T， 给它加一个音频的过渡。这个音频的过渡不用特别多，有一点点就行了，因为它是突然一下喷的水嘛。然后下面这个也稍微少一点。然后我们再看下一个案例。其实这个是跟第一个案例是一样的，这些场景其实都是比较类似的。那如果做得更细一点的话，就比如像这个山，
和这个航拍，这两个画面肯定它的混响肯定也是有区别的。大场景的航拍它的混响肯定更强一点，这一个可能它的混响就稍微弱一点，就没有那么强。再到这边，可能这两个也差不多。然后这个就回到我们在地面拍的那种正常视角的画面。如果你有更多时间的话，你也可以去这么做，音频的细节会非常丰富。你画面就哪怕你是用同一首 BGM， 同样的音效，给它有一些细微的处理，那你的声音层次变得非常丰富。我现在给他们不同的场景先做一下切割，就比如在这里切割一刀，然后这两个场景我觉得是差不多的，我就不切了。我在这一块给它切一刀，然后这时候我只要做3个不同的混响就好了。我先做最强的混响，就比如这个在效果库这边把这个 reverb 给它拉进来，选择它的预设大教堂，控制它的输出，设它的距离，我觉得距离是比较远的，然后稍微明亮一点，这里也可以看着去调。 OK， 我们再听一下，效果还是很明显的。也可以调一下它的均衡器，也可以去降低一下它的低频，同时给它抬一下它的高频，稍微抬一点点就好了。 OK， 然后再把这2个音效给它全部复制过来，复制它的均衡器和插件，这里一定要选上，然后应用就好了。处理这个第一个这个片段，它有混响，但是它混响肯定是弱于后面这个航拍的。我只需要粘贴它的均衡器这些，复制上去了。我这时候再去特效这边，然后去调一下它的混响。我觉得它的混响要弱一些，6%的混响就好了。OK， 我感觉还可以稍微再强一点点，然后距离我可以把距离不需要那么远，然后明亮度也不需要那么明亮。过程也是需要我们不断的去调一下它的参数，去听一下什么样的参数下它的效果会更加自然，更加的跟场景去融合，把它复制，然后粘贴下面2个音效这里面，同时给它增加它的淡入淡出，给它的音频。后面的片段也不需要给它去增加一些什么混响，这2个场景的转换，它的音频过渡还是有点太生硬了，给它音频过渡柔化一下，让它前面的镜片可以增强一点，这个白噪音可以再更加柔和一点。这种效果就非常完美了。不管是旅拍，或者说我们拍口播、拍任何视频，音效都是一个必不可少元素。很多电影啊，他们都是靠很多音效、很多层的音效去叠加，才能去烘托整个氛围的。所以音效是非常重要的。如何去应用好音效，这个也是需要我们不断的多听、不断的去磨，才能去获得一个整体比较很自然、很流畅，然后跟画面非常融入的音效。所以如果大家很喜欢这种类型的话，我之后也会多分享这方面的一些内容吧。非常开心大家能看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